在教会搬迁的这段过程当中，我们经常面临到坏的报告，看一个地方不适合，看一个地方就是满怀的期望说应该就是这个了，去看完之后发现说其实不是，而且差很多。那个时候马上那种情绪跟那种想法就进来了，就是主啊什么时候？主啊为什么？但我要学习的是，我跟同工们要学习的是，看完之后安静先安静下来，不要马上说好烂哦，或者这怎么又不是？上帝要来做什么事情？所以有时候我们看完一个地方，我们同工们就安静的出来，然后呢就先不讲话，每个人都在脑袋里面的那个滤网正在过滤当中，然后呢，通常我都会第一个讲话，我就会说，感谢主，会有更好的。当整个办公大楼都找不到了，我们那个时候想说，到底要去哪里？我们就说感谢主，我们相信神会超过我们所求所想为我们预备。而事情就照着超过我们所求所想预备，阿们。所以不要小看你的话语，不要小看你的心思，花一点时间过滤它，然后去做一个决定。我这一次没有考好，我这次申请职务调动没有申请到，我这一次我祷告好像还没有得到应允。我这次预备好了要去面试了，可是没有得到这份工作。花点时间过滤它，然后去想。我曾经跟大家分享，我们祷告会有2种回应。第一个，照你的方式回应，很开心；第二个，没有照你的方式回应，要更开心，因为神会把更好的给你。神会把比你想象更好的东西赐给你，所以祷告其实是一件很喜乐的事情。没有照我的方式成就，其实应该可以更开心的，因为会有更棒的事情发生，会有更棒的过程去经历，会有更棒的结果。这是需要训练出来的。但是当你有这个习惯之后，你的生命会真的很不一样，你的生命会开始不一样，你会感觉你开始起飞，你会开始感觉你开始飞起来。每一次你都感觉是一个上帝就是赐福你的神，因为你知道神不管做什么事情都是在赐福的。圣经告诉我们，神让万事互相效力，叫爱主的人得益处。神告诉我们，神对我们的意念是赐福的意念，不是降灾的意念。神的话常常记在我们的心里面，不要让人的话来影响你的想法，影响你的情绪，影响你如何决定你自己现在跟未来的生活。今天我们读的经文当中也谈到生命共同体，我还是要再提一下。我们看见当以利亚为这个孩子祷告的时候，今天的经文怎么讲？以利亚为这个孩子祷告，以利亚说：“把孩子带给我，他把他带到他住的房间里面，然后呢放在床上。第一个是放在他的床上，放在以利亚睡的床上。如果是一个已经死去的一个身体，你会想把它放在你的床上？除非是很亲的人，对不对？这边表示以利亚跟这个寡妇跟这个孩子，其实已经培养出很亲的关系了。他们就像一个家人一样的。因为如果没有以利亚在那边，面粉就没有继续赶快再出来，油就没办法再出来。没有面粉跟没有油呢，以利亚可能不会煮东西，寡妇要帮助他煮东西。他们就像是一个家人一样，是一个生命共同体。就在同一艘船上彼此帮助的。而后来以利亚怎样他把孩子放在他的床上，然后呢，他3次伏在孩子的身上，祈求说：“我的上帝啊，求你使孩子还魂吧。”3次伏在孩子的身上，他是一个已经没有生命的躯体了。可能学医学的要知道，如果一个身体没有生命的时候，它会有什么样的转变？不是每个人都可能会知道它什么样的转变。
但是以利亚3次伏在孩子的身上，表示他视这个孩子像是自己的家人，甚至像是自己的孩子，或者是关系是亲密的。他不是放在那边，然后跪下来说主啊，他用他的身体去跟他的身体碰触在一起，他把它放在自己的床上。生命共同体这件事情，我在这个几个月我常谈到，它是重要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当我们谈到神要做很多事情的时候，其实是会需要透过生命共同体的。当神要医治、恢复、帮助你、更新你、兴起你的时候，是需要生命共同体的。我们的文化常会觉得会高举英雄主义，但是你会发现，其实事实上，每一个人都需要生命共同体。我们看见，就连电影也让我们发现，以前都是只有 Superman 而已，接下来 Superman 要跟 Batman 合作，或者是以前只有一个英雄而已，后来就会有各个英雄在一起，叫做复仇者联盟。因为我们知道，没有一个人可以靠着自己而活，靠着自己而胜利。我们看魔戒的电影或小说，谁是真正的主角？谁是那个最后感觉像是英雄的？每一个人都是。Frodo 负责要把魔戒丢到火炉里面，但如果没有那些会打仗的人，他早就死了。如果没有 Sam， 那个真的很像是爱他的那个，非常爱他的伴侣。他也没有办法支撑到那个时候。所以，与生命共同体很重要的是，特别面对于我们接下来教会的方向，特别面对礼拜5特会的开始，礼拜6晚上医治的特会，特别为了在座有越来越多的新朋友到我们当中来，我想要鼓励大家，生命共同体是会带来医治跟复活的。以利亚他之所以可以告诉寡妇说你的孩子复活了，第一个是因为神的恩典，神他的作为，他超自然的作为，让人从死里复活。但更重要的是，因为神看见这是一个生命共同体，神应允以利亚的祷告，因为以利亚把他的生命跟这个生命跟小孩子的生命做了结合。所以生命共同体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当你生命当中有生命共同体，可能是家人，可能是朋友，你的生命会不一样。永远不要依靠自己，永远依靠神所为你预备的一个生命的共同体。而教会是一个你可以选择的生命共同体。如果你生命希望有一些层面希望复活过来，希望恢复，希望得医治，神要透过我们的生命共同体来带来你所期待、你所希望能够得着帮助。所以姐妹弟兄，亲爱的朋友，如果你生命当中也缺少一些生命之手的力量，除了上帝，还有上帝所造的每一个人，在座的每一位姐妹弟兄，在特会要来了，在今天我想用最后5分钟的时间，我想要邀请我们可以彼此认识一下。你可能不认识，坐在一起可能都不要认识哈，不行。我想让大家知道，我希望大家来特会的时候呢，不要觉得说这个人是我们教会的人吗？然后特别是招待同工，不要想说我要把名牌给他嘛，他有报名啊。我想邀请大家，是不是我们就花个5分钟的时间，你去找1-2个你不认识的人，跟他介绍你自己，好不好？跟他说我的名字是什么，然后你可以问他说你的名字是什么，然后问一些你想要了解他的，然后不要先问很隐私的问题哦 ，OK？ 不要问说你结婚了没，或者是你有没有办，或者不要问说你是什么身份哦，都不要问这些事情。
你不知道他的名字，你看到他叫不出他的名字的人，你就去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活动一下，找至少2个，找至少2个。有位弟兄，我们的教会是一个非常棒的教会。我们教会是一个接纳所有人的教会，我们教会是一个让小朋友、让多元的家庭都在一起的教会，而这是一个这个世界所需要的生命共同体。为什么我们的教会要那么的努力，希望我们可以继续成长，要那么的努力，希望去传福音，甚至让健康、热情、丰盛的核心价值能够落实在每个人生命当中？是因为这个世界太需要像我们这样子的人。神呼召感动你来到真光福音教会，绝对不是偶然的。让这个生命共同体一起成为你值得重要，而且你愿意一起委身跟随的生命共同体。而医治，而复活，是神在生命共同体所应许给我们的。所以今天我们学到2个重点。第一个，透过圣经，我们了解到我们的意念跟我们的话语是重要的。你如何过滤一个讯息？用圣经的原则，用信仰的原则去过滤讯息，这是重要的。你如何透过你的口舌来讲述你自己的生命？透过你的口舌如何来定义别人？这个是重要的。而在这个圣经共同体里面，我们会彼此学习，我们会一起成长。每个人的历程都不同，但是一件最棒的事情就是在于，我们不是靠着人的力量，不是靠着人的话语，我们是靠着上帝的力量跟上帝的话语。而神所做的事情，我们在这几个礼拜的经文当中，我们都看见，神会让无变有，让缺乏的变成丰盛跟供应，让失去的重新被复活，让我们生命当中所需要的，透过神的话语，透过圣经，透过先知性的服事，透过彼此肢体、彼此的帮助，我们每一个人，我们的生命都被神所救赎，而我们都成为彼此得救一个重要的管道。所以让今天一直到这个礼拜的特会，邀请，如果你还没有报名的，我想鼓励你报名参加。虽然你可能觉得你不能够全程参加，但是没有关系。你可能觉得我没有全程参加，我可以不要付1800块。我让你知道，当你付之前的时候，有一些经费，其实我们是帮助一些没有办法付全额的人，我们会教会其实有看状况会帮助他们的。这就是生命共同体。如果你还没有参加报名那特会，欢迎你报名参加。邀请大家，邀请你觉得你需要的人来认识这个教会，来认识这个信仰。在礼拜6晚上的敬拜医治晚会，让今天我们读到的医治的事情，真真实实的发生在你的朋友、你的家人、你的同事、你的同学身上。这个礼拜会是一个关键的礼拜，除了是台风动向的关键的礼拜之外，也是我们的生命是否可以再次突破、再次更新的一个新的礼拜。预备好，神都预备好了，就是让我们领受。愿神透过今天的经文赐福我们在座每一个人，让我们的意念、我们的口舌跟我们跟彼此的关系更为被神所赐福。今天有领受神的话语吗？有领受神给你的赐福吗？最后我们用一首诗歌来结束今天的聚会。